来点尝尝吧。我要一整排，我要一整个，给我多来点，都给我吧。小鸟为花109连选5小时吃个不用自己烤的巴西烤肉自助。从天亮吃到天黑，看我能不能吃回本。今天的宗旨只是贵的，不是对的。选，先来点开胃小菜，垫吧垫吧。海鲜贵，来点海鲜，巧克力券。再来口意面开开胃。也好虾，请好。哦，给我来一排。好，谢谢。小海鲜。来吧。哇，咱们羊排1米2。我要1块。哎，哦，可以。哎，好，谢谢啊，虾。这家咸咸的带丝鲜甜，唯一的不足就是太难剥了。200。我来点尝尝吧。我要一整排。OK， 够了。哦，1块，1整块不要切。这个是鲜鱿鱼啊。鲜活大鱿鱼。烤的还是不错的，就应该水分有点干吧。死之前肯定是活的。真的吗？我要一整个。好嘞，好，谢谢啊。这么大一个鸡腿排，谁敢想啊？外焦里嫩，真不错啊！给你尝尝。小妹妹，你过来呀。就这样吧。羊串，要。哦，我要1串。还蛮扎实的。够了，一串。我得吃优雅一点。100多自助串，居然还有羊肉串，这谁敢想啊？这油滋滋的一股子羊味。羊腿吗？我说不要停，你就一起给我割，可以吗？不要停。哇，居然还有羊腿啊！稍微来一点点。哎，好，够了。还要？哎，行，好。这羊腿啊，肥而不腻啊，果然比在家吃啊更划算，100多，主食没讲到啊，亲人们。味德肥牛怎么着？肥牛吗？哦，给我多来一点，外面焦焦的都给我吧。哇！我要一整个。好，谢谢啊。